你在故事的结尾画了一个圈，说忘了彼此不再纠缠。可思念不听话，还和过去缠绵，回忆很甜，还掺着一点酸。牵挂就像是一艘无人划的船，只好停在原地转圈圈。他退后无波澜，往前太孤单，放下很难，忘记更难。是缘编织了谎言。